今天上课主题，我想要讲一下 Twitter。为什么要讲 Twitter 呢？你如果去上网去看一下，你会发现 Twitter， 你们应该都知道 Twitter 是目前全世界最大的其中一个社群平台。Facebook 当然是最大的啊，然后接下来像 YouTube 啦，还有 Twitter 啦、Google Plus， 这些都是全球一些最大的社群平台。那 Twitter 目前差不多是有大概3亿个人使用，所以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平台。那以前我们比较少花时间讲 Twitter， 我们今天就来讲这个 Twitter 的行销跟 Twitter 的赚钱。那 Twitter 是2006年成立的，我刚才有确认了一下，2006年3月在 San Francisco 成立 ，OK。然后2010年 Twitter 它第一笔这个付费的有一点像广告，开始卖广告是2010年，所以 Twitter 2006年到2010年基本上都是在打到平台烧钱。2010年它开始卖广告。那目前呢，它现在每3个月大概是可以赚个差不多20亿美金。前3个月推的广告的收入差不多是20亿美金，20几亿美金。所以它现在还算不错啦。然后我刚才已经讲了，明天是美国时间11月7号，Twitter 会在 New York Stock Exchange 上市。我明天会去纽约然后市值估计是140亿美金，它是目前全球最大的 social network 之一。然后在 Twitter 呢，它应该可以说是目前在欧美，至少在欧美所有的就是跟其他媒体融合的最成功的社群平台。如果你住在美国，还是像加拿大，还是可能澳洲也是，你会发现现在你打开电视，很多的广告，电视广告，还有什么杂志广告，他们上面都会放一个这个公司的 Twitter， 所以它跟其他的这个平台、其他的媒体融合的非常的成功。就连 Facebook 都没有这么成功。我们每天在美国啦，还是加拿大，我们在欧美国家，平常看电视，只要是看到有广告啊，还是杂志广告，通常就这些广告的公司就会放一个他们公司的 Twitter 账号，而不是放他们的 Facebook 账号。所以这一点是 Twitter 最强的一个地方。然后像你如果有在看美国的一些最大的一些活动，像美国的那个足球赛，美国的足球总决赛是全美国最大的这个电视节目嘛，就是最多人看的，全美国最多人看的一个电视节目就是美国足球赛那个 football 那个 final。然后你会发现它就是每个人在看这些节目的时候啊，还是平常在看这些节目，很多人就是都会用 Twitter 来发表他们自己的意见。然后有很多的公司现在都利用 Twitter 来融合他们在各个媒体打广告。就是他可能一个公司，他有可能是在电视上打一个广告，然后他就放他的 Twitter 账号，然后就很多的人鼓励很多的人看到这个广告之后，就跑去 Twitter 再去讨论，再去分享，所以这样子的效益就有变得又更大 ，OK？ 所以这个是 Twitter 最厉害的一个地方。那我们今天来讲一下 Twitter。Twitter 其实前几年我用 Facebook 比用 Twitter 多很多，因为我觉得我前几年我一直都觉得 Twitter 它只能放140个 character。它是有限制的，它不像 Facebook 你可以放很多照片 video 放很多东西。 Twitter 现在开始是可以放照片啊，不过它以前像前几年它一直都是限制140个 character， 所以我一直都觉得说好像不是那么容易用，因为我每次要放多一点内容广告内容什么的我都觉得限制很大，所以我之前都不是一开始其实都不是很喜欢用 Twitter。可是
事实上我们已经发现 Twitter 它变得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有太多几乎每个大公司，然后所有的一些有名的人，还有很多做行销的人，他们都有在利用 Twitter 来做销售、做行销，所以我们还是要我们还是不能我们不能错过这个机会，所以我们还是要讲一下这个 Twitter。那我今天最主要是要让你们知道一下，如果你要开始经营这个 Twitter 的行销，几个最重要的一些秘诀，你想要好好的在最短的时间开始在 Twitter 上面可以收集到很多的名单，然后利用 Twitter 来帮你赚钱，你需要知道的几个最重要的几个这个 tips， 这个是我今天想要跟你们讲的。OK， 那第一个最重要的一个 tip 就是，你如果要利用 Twitter 来做行销，第一个最重要的这个秘诀要诀，就是还是一样 content。content 这个东西，因为实在是太重要了，不管你是利用 Facebook、Google Plus， 还是你是写部落格，还是你是利用 email 来做行销、发布电子报，content 这个东西，内容这个东西都是非常的重要，不管你是用什么工具。那行销本身就是跟内容就是有非常密切的一个关系嘛。你有通常内容越好越吸引人，你吸引来的名单啊，然后你的 follower、你的粉丝啊，就一定是越多。所以你还是要花一点心思在这个内容上。那有很多他们利用 Twitter 做得很成功的一些人呢，他们的一个秘诀就是，如果说他们也不想真的花太多的时间来生成内容的话呢，有一个秘诀就是你可以做这个 content curation。什么是 content curation？content curation 的意思就是说，例如说啦，你今天可能是想要收集想要减肥的人，你今天可能是做减肥市场，那你如果想利用 Twitter 来帮助你做这个减肥市场的行销，那你就要做这个减肥市场的这个内容 content curation。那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意思就是说你要至少花一点时间去看一些从各个渠道去找一些跟这个减肥市场有关系的好的内容，然后你要把这些好的内容收集起来，然后做一点这个 filter， 就是看看哪些比较适合你今天想卖的东西，然后跟你的想要收集的名单是最大的关系，然后你就可以用自己的话把你找到的这些好的这些减肥的内容重新做一点点整理，用你的话在 Twitter 上面在这个 tweet 再把它发布出去。如果说你每次在 Twitter 上面放的一些内容呢，跟你想要收集的名单，然后跟你经营的市场都是有都是息息相关的，然后都是一些还不错的内容。那这样子的话，有一段时间之后，你的 Twitter 的账号自然而然就会吸引来一群跟你这个想要收集的这个市场的这个名单的这些人，你就会吸引这些人。所以这个是我们在经营各种行销，不管你是用什么平台 ，Facebook 什么的，都是大概都是这样子的一个这一点都是一样的，内容都是一样很重要的。